黑帮分子竟然当上日本公务员，凭一己之力就摧毁了日本，这什么情况？土豪今天就带大家看看这部神作《极道兵器》。丛林里，两方军队正在交战之际，一名神秘男子无视敌人的炮火，淡定游走。这是真穿越火线呀！真男人七步以内，拳脚也比枪快。这就是男主疯狗。收拾了所有杂鱼，疯狗正要寻找自己追杀的目标——美国军官时，他不小心踩上了一枚地雷。一般电影踩到地雷，那都是拿个小刀抠抠缩缩的拆雷。那土豪，我能讲一般电影吗？他直接命令小弟拿一捆炸药把自己炸飞起来，只要我飞得够快，地雷就追不上我。 What the fuck？炸弹不偏不倚把他炸到了军官面前。美国军官不像一般反派那么废话多，直接开火怼脸输出，但子弹竟然被疯狗用鞋底全部挡住了。疯狗紧接着就是一句我，这波操作同时给军官和观众都开了脑洞。任务完成，突然出现了一对狗男女，告诉疯狗他当黑道老大的父亲被人刺杀了，想让他回日本寻找真凶。疯狗依然回到日本，只是回国的方式很特别，刚是穿越火线，现在又是吃鸡。离开日本四年，故乡的空气中依然充满了空气的味道，但自家帮派老窝却被鸠占鹊巢了。疯狗决定深入虎穴看看是谁如此大胆，发现竟然是老熟人谢顶哥。谢顶哥毕竟道上混了很多年，主打一个临危不得不乱。疯狗几下搞定了谢顶哥，他知道谢顶哥没胆子篡位，但是借篡位之名敛财的胆子是有的，而且很大。疯狗逼迫谢顶哥供出了幕后黑手，正是疯狗父亲曾经的手下眼镜哥。他不但干掉了疯狗的父亲，还觊觎疯狗的未婚妻阿美。眼镜哥正在憧憬着一统日本黑道，迎娶阿美，走上人生巅峰。电话突然响了，电话的另一头正是疯狗。他给了眼镜哥一点小小的日本震撼，一球杆就把谢顶哥的脑花打到电话另一边去了。大哥，你这手机至少是10G的信号呀。眼镜哥气急败坏，直接把阿美绑架到了总部，还给换上了 JK 服，然后开始诉说对阿美的爱慕之情。你非得是干吗？得知消息的疯狗及时赶来，眼镜哥自然也是早有准备，在总部每层都布置了一位绝世高手，而总部一共38层，等疯狗闯过这38关，应该能赶上阿美的孩子18岁生日。而疯狗想着闯关游戏早就过时了，现在流行开放世界，随手用炮仗把38层的总部大楼炸成了2层的小洋房。眼镜哥一看这阵势，惹不起，溜了溜了。虽然就剩2层了，但是屋顶直升机跑落的牌面还是要有的，疯狗自然紧追不放，结果一不留神被眼镜哥的直升机乱枪扫掉了一只手臂。眼镜哥乘胜追击，准备一火箭筒结果了疯狗，没想到疯狗竟然用仅有的左手接住了炮弹。徒手接子弹的见过，徒手接炮弹的我就问你见过没。眼镜哥深知疯狗现在是一手难攻，你只有一只手，我2发火箭弹你怎么接呢？果然一阵硝烟过后，疯狗哥挂了。那怎么可能？有烟无伤定律永不过时。只见已经被炸成安纳金同款造型的疯狗捡起地上的榴弹炮，一炮把眼镜哥的直升机打了下来。这准头一看就经常练。背部穿杨，背部穿杨。这时刚开场告诉疯狗父亲死讯的那对狗男女又出现了，直接麻醉了疯狗并带走了他。原来他们是日本政府的特工，特工们发现控制眼镜哥的是更可怕的势力，美国黑帮。为了日本的安全必须有所行动，这有什么可怕的？日本政府背后都是美国政府撑腰，而日本黑帮背后有美国黑帮，有什么问题吗？特工想要借助疯狗的力量维护日本安全，于是对他进行了人体改造。与此同时，一帮护士打扮的女杀手出现，准备趁疯狗苏醒前干掉他。就在这万分危急的时刻，疯狗突然醒来，直接上演了一场血雨腥风，把女杀手们杀得只剩内衣随风飘荡。疯狗这才发现自己已经被改造成了浑身武器的超级武器霸王，名字就叫做要你命3000。本来就很能打了，这次改造更是让疯狗如狗添翼。
不但能手变重武器，膝盖还能变成火箭筒，真正做到了打哪儿指哪儿，而且还刀枪不入，甚至连毒气都不怕。你只是憋气呀、那算了。就疯狗这战斗力，别说美国黑帮了，就是教父和机械战警联手，那也是白给呀。疯狗一举帮助日本政府团灭了美日黑帮。此时的疯狗膨胀了，认为自己是史上第一位黑道公务员，从牢饭碗秒变铁饭碗，甚至不想承认和阿美的婚约了。两人争吵中，疯狗的武器差点误伤到阿美，只是阿美负气离开。阿美也毫不意外的又被绑架了。绑架阿美的正是上次被击落没凉透的眼镜哥。疯狗得知眼镜哥还活着，直接赶来想再送他一程。这次眼镜哥拿出了终极杀手锏，他用药物控制了疯狗的好兄弟铁男，并将铁男妹妹的遗体改造成了他的兵器。好家伙，还王者农药里的干将莫邪呀！这战斗方式，城市猎人里的成龙和邱淑贞都直呼内行。铁男妹妹不仅能口中开枪，还能、光阴似箭，具体你们自行脑补吧。疯狗虽然有麒麟臂加持，但是双拳难敌四手，克服恐惧的办法就是面对恐惧。疯狗直捣黄龙，一拳打进了铁男妹妹的火箭发射器里，随后他妹的当场炸了，一定是末梢神经坏死，把上面给憋炸了。两人就此展开肉搏战，可惜被药物掏空的铁男早已不是疯狗的对手。最终作为朋友，疯狗对铁男那是真正意义上的掏心掏肺了。趁疯狗和铁男交锋之际，眼镜哥把疯狗的父亲从土里刨了出来，并给老头装上了核弹头，变身核老头。核弹头还是 little boy 小男孩。不仅如此，眼镜哥还给自己装了一个核弹遥控器。你以为呢？眼镜哥说，这可不是一般的遥控器，一旦自己心跳停止，那核老头就会启动，到时候全日本人民都得跟着一起陪葬。面对这种两难选择，一般人都难以抉择，但疯狗那是一般人吗？他一秒都没有犹豫，老子又不是蝙蝠侠，什么这个那个，干就完事儿了。疯狗二话不说就直接突突了眼镜哥，之后核弹启动，日本毁灭了，电影结束了。 What the fuck？这部《极道兵器》评分5.2分，大家说是高了还是低了呢？